梦想生活上聚美，本节目由小哥哥都在用的聚美 APP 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好看的人都在玩的潮流社区美图秀秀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澳大利亚领先的自然健康品牌 Swiss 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有机新生代天生加保护的合生元全球有机系列赞助播出。起床之后，我就会开始思考、幻想我今天可能会发生的事，然后前一天所发生的事，预设我今天当天的蓝图。只有油和锅吗？哇，这是什么呀 ？Good morning， 这是你们在别墅醒来的第一天，也有可能是。有可能是最后一天，因为今日起你们的纯营业额需达到1000澳元，没有达到就不能入住。另外，这个钱是预支你们采购食材的资金，那这个钱我先收起来。好冷，叫他们起床。起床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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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起床喽！起床喽！起床吧！要去买菜了。可是你们穿那么厚。超冷的哦，快点起床啊。哦，好冷啊。闻到烧焦的味道，他们咋了？他们知道炸药了吗？他们知道炸药了吗？你把脸转过去，我们要换衣服了。不理我们。哎，自觉啊，我就喜欢这种很自觉的。哦，这个衣服都是拼的，拼的，拼的。我天，好冷，不想起床。真的太冷了。放一首能让我清醒过来的歌。啥歌呀？
我吃。胸膛，愿望，有阳光。出来了，大家吃早饭。走了，来吧。有牛奶不？有。你做了什么呀？早，你这不，你这是买菜啊？没有，第一天开业，你们不得穿的稍微正式。我刚刚就在说，穿的太过分了吧？第一天嘛，喝死我，喝点奶。对啊，是这样。如果我们今天的营业额没有到1000块的话，我们可能就要搬开这里了。什么？什么？营业额没达到1000，我要搬离这里。对，不是搬离这里怎么样，主要是行李麻拉拿去很麻烦。这边谢谢。读一下。我们今天这里的钱是预支给我们采购的。嗯，咱们要买的东西太多了。对，是多呀。我昨天写了个单子。嗯，有梦想的。我脑子里记着单子。今天我们的司机是 Jeffrey 店长。哦，对，今天今天我带你们去。你这身兼数职啊！哎呀，你们赶快吃完了，我们得赶，我们已经迟到了，对，赶紧走哦。啊，好，我找一下东西。离我们这里27公里，走了，出发，兄弟们快点，好，走吧，走啊，出发，快点，走吧，走啊，出发 ，Let's get it, bro。到齐了吗？到齐了 ，Let's go。我检查，我钱有没有带啊？啊！哦，有，好像有。我的天，你吓死我！我的西装都皱了，不知道的以为朱亮宁去结婚，你知道吗？我的第一个店开门，我得正式一点，我非常重视这个问题。你见过哪个后厨厨师穿成这样的？人家店长跟副店长人都没穿成这样，咋你们两个呢？啊，面对顾客都不知道好好穿，都说那么随意。人家了呢？说你呢？不能说你，说你一个厨子不能这么说，就是说他不符合工作形象。对呀，非常符合啊。难道你家厨师不穿衬衫吗？你家穿西装啊？你家后厨西装打领带啊？到喽，买菜去，开车吧，走。没有人管我们了。乖，看一下我。乖。我们三个推一辆车就行了，我来。
哇，食材我们买，让他去买尝尝。Jeffrey， We like to party。你进去吧，谁跟我一路？你们三个一路，我们三个一路。那我们，这是我们要买的，对不对？对，走了，出发。我们先去买点我们宿舍喝的。没有了，这个先别想啊。是吗？嗯。挑一个钱比较好算，就两块钱的，挑个两块钱。这个2.99。哦，太贵了。买1.99的。1.99的。哇，这个感觉好好吃哦。我刚看到一个那么大的草莓，我想把它拿走。哎，好想吃啊！克制，克制。哎，等一下，我们三个谁会英语啊？你这不就很尴尬了吗？对，没有，我们只需要买。我们只需要买，我们只需要买。我们去把肉买了。啊，肉。哦。烧肉汤。Wait. 猪。Wait a minute. 猪。Yeah. I want the pig. Pig. Yeah. I want the pig. This is a four. Four. Pig. I like the glass. Thank you. 太丢人了。How money? How money? How much? 79. Yeah.Okay, thank you, 拜拜。他要找钱呢，你就跑了。Yeah. 拜拜。先看他的水果，然后我们接着再往后走。我想吃这个。我们那有。哎，买一个大一点的，买这个。啊。水果。哎，香蕉多买点。我拿了好多，够了。够了吗？明天的，省得明天再买香蕉了。那再买一份。蔬菜。哎，买点这个干豆，可以炒到干豆肉丝，明天后天。可以买一份。嗯，买一份。要买。水果胶买一份，要买绿色的。菜花今天不需要，辣椒要。哇。哎，买点小青菜。来买点苹果吧。行。小番茄可以当配菜用。拿两包。茄子我觉得可以有，不是我们不能这么买，我们不能这么买。嗯，先不买了，我们要节俭。董元磊，这是啥呀？这么巧，哎，你也在澳洲？这是啥呀？这么巧，哎，你也在澳洲？哎，你也在澳洲？哇，哇，好久不见。想你。你们怎么那么像真事儿一样啊？Jeffrey， 我打算选择你们，他们太可怕了。我觉得有点拿太多了吧。对啊。把香蕉装起来。哎，分点你们那边买。哎，分点你们那边买。就是我们要买的，这里太满了，因为我们还有些菜买。这是餐厅要的吗？哦，对，餐厅要买的菜。那里有很多菠萝吗？菠萝没买啊。我买了，我想有好多，但是那个放久了会好吃吗？所以是你自己想吃的是吧？Jeffrey， 可是那边有超市。哦，亚洲超市。亚洲超市。哦。哦。Jeffrey， 哇，这个吗？等，先别。先不要。现在有卖海底捞。啊。其实我觉得这个可以。里面有中国的泡面。买，全买。我们要不要自己备一点？我觉得可以啊。这里有中国的泡面。啊，有啊。这边有啊，我可以买吗？你们买了吗？不可以。不可以，你作为一个店长怎么可以冲我去？我已经冲出去了。还有那个火鸡面，因为我们还有那个火鸡面，走
我们要不买一袋，我们放在宿舍里面吗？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可以哇，不走、啊，离开这里太可怕了。我要吃 QQ 糖，太可怕了这里。难受，我的天哪！身为店长，我要克制着我自己，不可以这样。杰夫人，你变成了名副其实的抠夫人。所有的积蓄啊，所有的成功都是抠出来的。好了，那我们买完了，我们回去了。OK, let's go, come on. Tell me we'll be alright. Whatever I might do, I may disappoint you. Cause I'm the one who always messes up. 这样，我们俩先商量，一会儿进去以后，先把那个水果胶要用炸香蕉的那几个先切出来，然后摆好，然后把水果胶准备好。我们要把所有的菜全拎走，哦，全拿好。我们要把外面的东西先弄好。嗯哼，好。蛮期待今天第一天的客人，还蛮紧张的。我们今天赚了钱，明天可不可以有点零花钱吗？不可以。到喽，我们到喽。Yes。出发 ，Let's go。出发，搬菜。那我先把鸡蛋搬回去。哇，这好重啊！我来帮。谢谢。没关系。洗个手，然后我们就开始把食材放进去。你先摆着，我去看我那边。这个就可以放进去，一会儿用的时候再拿到了。葱姜，这个。你们不用带围裙吗？你们应该先把围裙给带上。等一下，能不能专业一点？你们能不能向我学学？能不能专业一点？小鬼，过来，套个垃圾袋。Hello. Justin， 我们要是要改这个上面的钱。好啊，牛排先改成60。60。对，我就是这样。大虾沙拉我变成30。其实我觉得20。贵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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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道吗？写贵一点。35。好贵。20-30吧。那这个是不是要改？番茄炒蛋。变。贵一点，贵一点，贵一点。20。20。炸酱面改吗？改啊改啊改，直接改25。十。15。25。OK， 完成。开工了，开工了，我要，然后开工了。小鬼，啊，你要不要搞那个沙拉呀？沙拉？啊、嗯，好，再让你搞。你戴手套，一定要戴手套。好。要戴手套，所有的煎一定要都要戴手套。你把青椒给处理一下。啊 ，OK， 青椒处理一下。所以我现在开始弄虾了，对吧？是的。OK， 没问题。我把牛肉给处理一下。I've been searching all my life. Someone just like you. Don't know where I was going, and my legs got tired. But thank God my strength is renewed. The way you smile with your mystery keeps me coming back. You're the one for me. They said you know when you found the one. I find it hard to leave.我也是，今天弄辣椒也比昨天好。还有最后两个，我的剁虾就完成了。牛肉弄好了，然后香蕉，我是把面糊给调了。哦，你赶紧把面糊弄好，那个是我们的暴力。我们要不把那个餐垫先摆好吧？好啊，我觉得我们就只要先把垫子摆好，先别上碗筷。对。开业大吉哦 ！Welcome to space. Welcome to space. 上单吧 ，Jeffrey 店长。Justin 店长，哎，等一下，万一突然有人来，我会吓到哎。
没事，有我在，我会提醒你。你来写吧，我看不懂，我来写，因为我看不懂英文。我先把我的那个计算机拿出来。姐，我听到人的声音。有人来了。有人来了。休息啊。Hello. So you guys two? Yeah. Or two, okay. 哎，又来了。妈呀，来人了。这不是咱们好像捉迷藏玩，在这玩捉迷藏一样，你知道吗？啊，来了，两个女的。Oh my god, 我赶紧弄。呀，有个小婴儿，好可爱啊。那我就给这个小婴儿体验一下四川火锅。你别说有没有小婴儿了，赶紧先调你的。坐哪好？ One, sit there or here? By the water. By the water. 哎，那个婴儿。哎，那个婴儿。Oh, no, she's too small. Okay. So no need baby chair? No, she's too small. Yeah. Okay. She's only 4 months. 啊，好可爱！送给他。啊啊！你们两个一会儿负责交流啊，我已经打算做好不说话的准备了。我感觉我那点英语都白学了。This baby turtle is for you. Oh, thank you. Say thank you, Lillian. 好可爱啊。What's her name? Lillian. Lillian. Yeah. It's a beautiful name. Thank you. So here's the menu. 好紧张，我们的第一个客人。我也这么觉得。先倒点水吧。给我们的水加热一下。又来人了 ，Jeffrey。Hello。For one。Maybe。Here。Here。Sorry。Sorry。先放下面。睡，我们就有一个菜单呢。Oh my god！ 哎，我们就有一个菜单，有点慌乱，我感觉我们现在。Oh my god！ 哎，我只能先拍下这个。Sorry。We got just only one menu, so can you just read this first? Are you ready? Yeah. I'll have the steak, tomato, eggs, and I'll have a coffee as well. Just iced coffee or? Iced coffee, please. Iced coffee.Thank you. By the way, sorry. Oh. Here's the menu. Yeah, I've got 你告诉 Jeffrey 写上吧，他直接用脑子记了。This one, yes. This one. Only this one. And any drinks? Can I please have latte? Latte, hot latte, ice, hot.一个冰美式，然后一个热拿铁。哎，我忘记他刚才还有点一个什么了。大哥，你先告诉我有什么。他是热拿铁，然后呢？然后还有
炸酱面。好，那我拿了。啊，对，番茄炒蛋。哇，两桌客人了，我们好厉害啊。哎，今天是赚多少钱？1000。1000。澳币。嗯。这么快就来客人了，我觉得说不定有戏。我觉得应该 OK 的，因为刚刚看的人还蛮多的。我们是不是得加个油啊？我们三个人。别加油了，客人都来了。他们为啥不点单啊？我们现在什么都没准备好，你这个球你要慢点吧。来，什么单子？番茄炒蛋、牛排和炸酱面。番茄炒蛋、啊、OK， 我正好能做。端上我来吧，牛排和了个炸酱面。为什么火打不开了？我试下那边的锅，天哪，不行，这边也不行。你火啥也干不了，试下那边。为啥打不开了？是没有开煤气吗？可以了，等一下，可以了，可以了。OK OK， 可以了。先把第一单子做了。哇，盐呢？哎，咱们家盐是吗？对啊，盐不知道在哪，没盐了。盐桶的，我的天！杰克嘞！盐桶没了，盐没了！我的天哪！哎，真没盐了。哦，怎么办啊？放糖，吃甜的。锅里有水吗？没有，我马上现在添。放糖做甜的，只能做甜的。尝一下。我只是觉得味道有点怪。我尝一下，你看一下，还挺对吧？很怪。这种情打不过他，特别怪，怎么办？我被你这个番茄炒蛋已经搞了，我一会儿重新炒一遍，你这锅不要了啊。哎，盐，怎么办？我要开始啦。这是冰美式吗？冰美式。哎，拿一个。Thank you. You're welcome.吸管吗？有吸管，果然，啊哈，那里有，哪个吸管？哦，一个，哪个绿色的 ？Thank you， 我好紧张，我整个手都在抖，你有看到吗？我也很紧张，太紧张了。哇，又来了。Thank you。菜单的不。去你。For two? Yes, for two.My God!
谢。你们是中国人？对啊，我台湾的，他这里生的，可是他也在展工。对。OK， 菜单。只有一份 menu。对，我们现在只有画了一份。哎 ，Justin， 那是讲中文的，你可以去。谁吗？那两个是讲中文的。那很好。你可以去。我帮他们点菜吗？你们需要点什么吗？请问一下，这个对，澳币吗？澳币，15块啊。你这个人民币吗？我觉得澳洲通常一杯咖啡最多1块钱，是吗？真的吗？对，这样子。这个应该是人民币吧。或是喝的可以先帮你弄。喝的啊。你喝的话，我们有附加的表演，如果他喜欢的话，我们有悠悠球表演，我们是全中国最冠军。要点哪一个饮料有表演？都可以，你只要想要的话。那就你要什么饮料？可乐。你要可乐，我要奶茶。那我们两个啥酱？好，没问题。那就两份炸酱面吗？一份紫菜蛋花汤，一份 Coke， 一份 Milk Tea。对，好了，好了。不用谢。谢谢。进去。啊？交给了你一份进去的任务。我说你点了一份饮料的话，就给你表演一个全中国最厉害的悠悠球表演。真的假的？你待会可以过去，就稍微。因为是小孩子，可以展现一下你的技术。一会儿你带我去吧，我一个人不太敢。好，我们一起去。我们一起去。是盐吗？这个？白砂糖哪有盐？完了，这是盐吗？盐炒到了，是盐吗？这个，我尝一下，是盐。对呀，哎，再两个炸酱面，然后一个紫菜蛋花汤。紫菜蛋花汤，寿庆文今天，因为我没有香油。那怎么弄啊？我想办法换个别的汤行不？西红柿鸡蛋汤行吗？那我去问一下。不好意思，那个。紫菜蛋花汤因为香油没了，还是换可以番茄蛋花汤吗？可以啊。好，可以，西红柿蛋花汤。OK， 那我正好把这切西红柿的时候留一点。雷子，你能不能先做炸酱面？炸酱面那个人比较孤单。有人叫你，你在外面待着，你在里面。好、excuse me。Can I change to there? Okay, it's okay. Yeah. There. Yeah. Thank you. 他为什么要换？我不知道，你那边风景比较好。哎呦，我怎么哭了？咋还哭了呢？啥情况？吃不到饭饿哭了。哎呦 ，Oh my god！ 哇哦！嘿，怎么鸡进来了？怎么有一只鸡跑进来？鸡也饿了，要吃饭了。
哇 ，Hello，、oh、God, 你去。哦，你去，你去，你去。哦、oh, ，Hi， so table four five， five， okay， here。Let me get you menu。尽快啊，又来了五个人。再放一点，放。行了。快，人越来越多了。Hello。嗨，你好。哇 ，Justin， 怎么这么多人啊 ？Guys, need any help? I'll get a latte, please. Ice latte or hot latte? Ice latte, please. Ice latte. And then can we get orange juice? Yes. Two orange juice. Okay. 两个橙汁。一个热的拿热的那个拿铁 okay, ice latte 哦不冷的拿铁是到底是冷的还是热的哎江飞他是要冷的拿铁对吧一个冰拿铁一个冰的对 OK 不行我记不住你给我写一下好我都告诉你吧反正我一直在外面这里又一份牛排又一份炸酱面和一份番茄鸡蛋汤还有炸香蕉哦、oh, OK Can I get the steak? Steak sureThis one, maybe one rice. 辣椒炒肉，然后炸酱面，一个冰美式，再两个炸酱面。这里又一份牛排，又一份炸酱面和一份番茄鸡蛋汤，还有炸香蕉。感觉头昏脑胀。现在看，每一个位置都很难。来，啊。你看一下是放鸡蛋呢，还是再放点水？行了，来放鸡蛋。你看我这个效率可以吧 ？OK。来，还要放什么佐料？盐、味精、鸡精。来的，这个咋切来着？我又忘了。我一会儿教你啊。点那个牛排是不是能先做？我们现在欠了好多菜了，哎，你们先拖一会儿。你就可以让文俊的话过去表演个悠悠球。是不是？这是我们的中国。没没别别别别这样别这样。我们这是一个很厉害的，我们来一个表演。要看吗？啊，好。先练吗？啊，原来的话会有时间的话会每天练，现在就有时间的话玩一会儿。好、嗯哦，谢谢。那我可以去看一下那边有羊驼，有很多。要带你们去吗？还是？可以啊，带我们去。我先拿几个过去。你就告诉他是我们第一天开业送的。Hey, here's ice cream. It's free. Oh, ice cream. Because today is the first day. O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这是你的。Thank you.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Sorry. Do you know what I said? Wait, do I not get it right? That's really bad.我们现在已经想尽奇招，我们悠悠求到看羊驼。我们的任务已经结束了，看后厨了，紧张。牛肉还有五分钟，牛肉还有五分钟。你叫我我以为来了，你以为五分钟？我先给他煎牛排。刚刚已经吐了。
他来了。聊聊聊聊，终于看到他，哇 ，Finally。谢谢 Stack。For you。And the tomato eggs. And the tomato eggs. 诶。OK， 快了快了 ，Sorry。那我把鸡蛋炒了，现在。可以。放点番茄酱，这么多差不多吧？可以，放一点点白糖。哦 ，OK， 够了吧？够了。行了行了行了，出锅直接出锅就行了。嗯。番茄炒蛋。没尝，等一下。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哎，哪有尝一直尝的呀？我会尝一下的，你确定会尝？没事没事，你端过去吧，端过去吧。Tomato egg。啊，我去问，how does it taste? Is it okay? Yeah, it tastes good. Okay. 是我们的那个番茄蛋汤，谢。没问题，没问题。Here's the soup. Thank you.Sorry for waiting. 哇，实在不好意思，你都已经等这么久了。那炸酱面呢？你跟他说猪是现杀的。哦，只能这么说。这我真说不出口哎。咱俩一起做炸酱面，这样能快一点。好，为什么不带上我呢？你弄来切菜吧。啊，还要切吗？不用切了，菜差不多了。一勺。我现在炒炸酱面了，看。先把面煮了，面现在水得热。我知道你，我说有大锅盖，用这个煮面可以。其实，煮面因为咱们有三份炸酱面。我还没有看到这个，来。这么多水够吗？这个不怕水多。煮面的多放点水就行。这个我害怕它熟得快，因为人家一直在等。熟得快，这个，然后咱们就把水放那儿就行，可以一直用啊，因为这个面一直有人在点。这不是催一下里面的菜吗？催一下里面的菜，我就上了一桌。炸酱面的炸酱好了，面还不行。水滚了吗？一点反应都没有，水。应该一开始就煮水的。炸酱面呢？炸酱面水烧不开，马上烧开就能出。那个人真等了一个小时。
我们尽量马上 OK。真的马上要不我们马上 OK。炸酱也挺好的，快吧，让我拿出来。哎，炸酱面那个人是不是等的是有点久？这个水怎么就烧不开呢？炸酱面好了吗，宝贝们？炸酱面再等面，水烧不开呀、啊。主要这个面真的是要等多久？嘉庆，你告诉那个迟到的那个炸酱面，送他一份炸香蕉。对，可以，只要你做完，我马上就能做好。我也是不想让他等很久，吃碗面等这么久。炸香蕉好了，这两份是别人点的，两份吗？对，这个是送炸酱面的那个。你又记得是哪一桌吧？别送错了。你又记得是哪一桌吧？别送错了。迟到的那个炸酱面，送他一份炸香蕉。这是送你们的。哦，谢谢。我现在想喝汤。哦，好，再一个汤匙。Jeffrey， 哎，你们筷子是不是没有啊 ？Jeffrey。哦，不好意思，对不起 ，Jeffrey， 筷子两双，你给错人了，什么意思啊？有那个台湾小姐姐怎么办？炸酱面，快点快点，她是最早来的，一直等。我知道，你不是送她一份炸香蕉吗？没有送，什么？没有送，没送吗？不是让你们送的吗？她送错了，她送给别人了。没关系，我单独给他炸。哎，我把这两个炸成一起了，那就可以啊。送给他一个名字，叫双宿双飞。可以啊，刚好是一位单身女性，祝她早日找到男朋友。好，好，好。你好，这是我们送的一个小吃，你可以尝一下，是炸香蕉，谢谢。我不够旺，没有办法。还好不用站在外面，要不然就更尴尬，对吧？那不然太丢人了，万分的抱歉。那不然太丢人了，站外面这太丢人了。你们现在是把所有客人扔在外面，你们三个人在里面吗？为什么我们经常进来，就是因为我们不好意思了。我都不好意思了，你知道吗？我们刚才还在说你们不好意思了。他们有没有说菜怎么样？我还没有问呢，因为人家还没有走。你去问一下他，而且你不是还要问这个 space 的意义吗？哎，你有问那个女生炸香蕉怎么样吗？啊？没有没有，你去问吧，赶紧交给你了，酷。文清，哎，我刚去绕了一圈，怎么又绕回来了？好尴尬！哇，炸酱面呢？炸酱面在这儿等锅，这个酱。
炸出来好久了。滚了滚了滚了。方便小鬼你来煮面。方便。你不是给我下吗？给你下。对，我怕你烫到。你嘴巴不要凸出来，我就不会烫到。不要凸出来，我就不会烫到。OK 吗 ？OK。OK。你嘴凸出来，那我就会 OK 烫到手。多下一点，对不对？对，嗯，多下一点，多下一点，反正面可以一直冷着了。OK 吗 ？OK。Cool。 就放在里面不管它了，是吗？盖好锅盖，等水沸的时候，再加一点点凉水就可以了。OK， no problem。 好了吧，现在最主要的是炸酱面，哥哥们，炸酱面好，很快就 OK。 我来看面，天哪，这面下的有点多，面下的有点多，等一下有点难煮，放点盐，要放点盐就好了。嗯，你撒盐，撒盐，你放点盐，等一下都结上了，得再放点水。我看炸酱面呢？炸酱面等面煮好，你下次进来肯定好。不是，我跟你说，这个锅真的有问题。快！真的已经不行了，宝贝们，真的撑不了了。等了一个半小时，现在应该很厚一点了。炸酱面这个东西，哇，这面好了，面终于好了，是吗？没有，不一定。这次不好，我把锅吃了。没好。好了，把锅吃了，有几个还粘在一块呢，是硬的。对不起。改成外带。改成外带。好，我跟他们说一下。人家不要了。啊？他不要了？太久了。怎么办？炸酱面好了吗？那个女生要外带的。啊，炸酱面、哦，快点，炸酱面，快点，你快点，那个外带等的最久了。我知道，这个两分钟。啊，好，来，把拿那个盒子给鬼洗一下。盖子呢？你慢慢，你快点，快！盖子啊！先去点。不是，我们这儿就没有盖子呀。我给你洗个盖子，等。这个盖子咱们都得用。哎呦，先给人家了。哎呦，底下那个。哎呦，没水。我在等盖子。啊。盖子。I'm so sorry。 不好意思啊，真的等太久了。我们第一天就是正常的，加油。希望这几天有空你还可以来。谢谢，我好想要让你免费啊。没关系。那是40。可以，我找。谢谢，我找你10块，给你。谢谢。希望你再来，我送你出去。谢谢，实在不好意思，拜拜。哎，这是我们第一单了。你们吃的怎么样？他说非常好吃，我也觉得好吃。谢谢。好，Heavy。It's really good. Ready? Yeah.Thank you. So do I need to go up to order the steak? Oh, yeah. Okay. One more? Two more.
one more the banana and one more the steak. OK, thank you. Thank you. 蕾蕾，他们说牛排特别好吃，要再加一份牛排。啊，好吧，那我只能。他们说牛排特别好吃和炸香蕉。要吃啥？一多一份牛排，多一份炸香蕉。Hi. I need to pay, but how much was it? So 145. Sorry for waiting. Hope to see you again. 10块钱，谢谢。Thank you. Thanks for coming. 325. Thank you. 80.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95. 不好意思，谢谢。Thank you. Thank you. Hope to see you again. Yes, definitely. See ya. Thank you. Bye bye. Bye bye. 700，这是40。40。770。770。好数字，770。哇！我们一个中午赚了770块钱。够了，够了，够了。777。不是，我们干了一个星期，准备买房了。不住别墅了，咱们走，咱们搬到那个，我们直接搬喜来登吧。搬喜来登。Cool.住啥别墅，真的是。Under the maker's ring, you can see me now. 我想要变得成熟的帅气，很有责任感，很有男人的那种帅气，就会很认真地完成自己的工作，来完成自己该做的事情。先把该清理的清理一下，放着。给我按一下，他累死了，不给我按一下，脑子要困死了，用力，用力。哎，你说两天三千澳元，可以的，有机会，有机会。下载聚美 APP， 助力你喜欢的小哥哥成为梦想生活大使。本节目由聚美 APP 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好看的人都在玩的潮流社区美图秀秀联合赞助播出。上新浪微博搜索奇妙的时光，获取更多节目资讯。本节目高品质主题曲将在 QQ 音乐、酷狗音乐、酷我音乐独家上线。智能电视大屏看奇妙的时光，就用奇异果 TV。那我们中午的营业就到这边为止，大概营业额是770。是啊，很不错了，很不错了，超过我想的。我以为我也超过我，真的超过我想的。我觉得，要不要大概说一下今天中午每个人的问题啊？比较重要的一个就是出菜这个速度。对，现在鸡都急了。因为我们不是有炸酱面吗？这个面条的话，能不能就是提前煮好，先大量的先煮好，但不要煮到那种烂。但是煮好之后，你放在冷水里面，不，我跟你说也会脱，但它需要香油，就不会脱。我觉得我们应该买一个香油，然后这样做紫菜蛋花汤也能用了。香油它就拌香油之后面不会脱。等会儿我会去买，然后早上采购有点迟了。所以没什么时间，没有时间来备菜。其实现在已经下午，马上要准备了。那我们俩一会儿就开始准备吧。我们一会儿就开始，然后他把东西洗洗，然后柜子擦一擦。然后晚上，你看还缺什么东西？
最缺肯定是牛排嘛，牛肉缺，然后胶类的话再需要补一点吧，牛奶多买点，因为我们这个钱还是有限的，我们就剩这么厚了，还是蛮厚的。好吧，那就这样咯。我还想看看那边的羊，你就适合跟羊在一起。哎，准备菜了，磊子，走，快点快点快点。哎，我的妈的，给我妈的。哎，oh my god。 哎，你给了我，不是，这是花钱买的，这是。他给我抢走了，快！哦哦，妈妈，快！哎哎哎！啊！送给他吧，送给他吧，送给他，送给他。啊！天啊，我要睡了。你睡吧，我陪他。这真的好美啊！有机会在这拍一个 MV。那什么样的歌能在这里取到外景呢？海滩风。牛排呢？可以，其实这个也可以的。这可以的，我觉得。包吧，包吧，包吧。再把油炼了。义乌的摄影师钱被我拉走了，好吃吗？我没试哈，我试一下这个油。Oh no！ 好辣呀，特别辣。我尝口，我尝口。没有咸盐味儿，就是辣的。等它放凉了，就放面里肯定好吃。但是就辣的，没有别的味道。是不是不啊？辣吗？还好，我不然觉得很辣。可以成功。磊子，嗯，我现在把姜切好了，葱切好了，然后我现在在切胡萝卜丝和黄瓜丝。好啊，就你记得，哎，那个酱你不是要耗好长时间吗？你记得赶快弄。我现在行，我弄完这个我就可以熬这个酱。需要来点蒜，兄弟们，蒜蓉是吧？哈。到喽，拿吧，才走，走吧。终于回来了，这回应该就不会手忙脚乱了。杰夫人，你看，哇，可以可以可以。买了多少牛排？我买了十二块牛排。杰夫人，哎，你要不写个新的菜单吧？来写，我来把这些照片都贴那个。杰夫人，哎，今天可以有紫菜蛋花汤。
哦，好。我们晚上加油啊，争取1500啊。难道说晚上饭点没有人来吗？好冷哦，谁会来这边吃啊？Jeffrey， 几点了？6点。那没人啊？我们要不出去拉点客吧？我 Jeffrey。去哪拉客呀？这外面人很多，走吧，我们去拉客。哎，你好，你是来用餐的 吗？对。哎，你好。你好，今天对，今天第一天，开业，这边请。你想要坐哪什么位置？有人来了，来人了。菜单，谢谢。一说要出去拉客，客人就来了。啊，客人来了。嗯，我知道，我们备好菜了都，不急。你好，是水。哦，好，谢谢。谢谢。能不能打折呢？价格有点贵。打折啊？对呀。我觉得这个价格偏贵啊。不然我们送小孩子一点东西可以吗？我觉得这个价格有点偏高了。太高了。对对，我觉得有点高。哦，好，我们商量一下。好吧，你先看。哦 ，OK， 好，谢谢。哎，觉得太贵了。太贵了？觉得太贵。你说能不能打折？可以。对对对，发朋友圈、微博。然后打7折。打7折。我们商量一下，就是看您能不能吃完发朋友圈或者什么的，然后打7折可以吗？打7折，让我看一下。打7折可以的。哦，好好，那现在可以帮你点吗？两个炸酱面，两份炸酱面。OK， 10分钟出菜。对，毛病吗？是，所以我们可能会有点贵啊。是的，对啊，因为没有办法，一点点贵，我也没有办法。我理解，不好意思，加油，加油。这回不能半价掉，这回不能半价掉，我觉得差不多，少了再来1丢丢。嗯，行。你好，哎 ，Hello， 我们这边其实你知道吗？那边有羊驼，还有小猪，你们可以要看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好，我带你们走，这边真的蛮冷的，穿的有点少啊。Jeffrey， 哎，那俩人呢？看羊驼去了。哦，我们现在有了辣椒服务，你问他要不要？市场价，这个有没有5毛钱？啥呀？就是5毛钱。你要干嘛？市场价5毛钱一份。你要什么？辣椒酱。他们应该不要吧，小女孩。你问他不？你问他，你问那个男士。Hello， 哎，你好，你好，你想坐哪？就这里，就这儿。好嘞，那我有这个有婴儿椅要吗？这个好吗？哎，你好，这是我们的菜单。谢谢啊。然后我们今天是有一个活动，因为我们今天开业第一天，然后如果你拍照发到朋友圈的话，我们可以打7折。好的，没问题，谢谢。哎，这宝宝几岁？15个月。15个月，我们可以帮他泡奶粉，需要吗？好的，好，谢谢。那我帮他泡。谢谢。
爱吃辣吗？因为我们现在有一个新推出的一个辣椒酱，就是你想要吗？就加5毛钱，就加5毛钱，我们可以有一个辣椒酱，你可以试一下。加5毛钱？对对对。啊，好，对，好，没问题。一份加辣，一份不辣。一份加辣，一份不加辣，是吧？你要加这个生菌和生源儿童益生菌。因为它摇的话会有那个，但是我养不饱。点好菜了吗？没有，吃了。喝的奶粉这样可以吗？这个温度。好。可以吗？可以。现在不会等，待一会儿。好好好，你帮我点菜。好，你选好的话你就跟我说就好了。好像就看起来蛮贵，是拍好打几折？7折。好，番茄炒蛋，还有一个那个炸香蕉。一份番茄炒蛋，一份炸香蕉，是吗？行，可以，可以了，是吗？好，要喝的吗？好，没问题，谢谢。一份橙汁，文俊。橙汁吗？对。OK。一份番茄炒蛋，一份炸香蕉。炸香蕉，好。那我们果汁，炸酱面、蔬菜 ，OK。We have sale. Yeah, this is very expensive. Oh. I mean, for a steak. Yeah. $77. We have Jeffrey. Jeffrey, 快过来说一下。他说我们太贵了。他说我们直接就打7折。That's $60. Very expensive for steak. I've been here before. A lot cheaper. A lot cheaper here. A lot cheaper than $60. That's very expensive.You go somewhere else, you pay steak half the price. That is very expensive. Or maybe 30% discount. 30% not enough. Still expensive. 要么说送他给你几个折香蕉左右。Or we can give you some Chinese dessert or free. Yeah, but still $60, 30% off, not enough. Too expensive. Or we can.No, that's okay. It's very expensive. Okay, or just 30% off and then give you some snacks and desserts for free. Sorry about that. Go. 走了吗？怎么办？走了，走了。澳币吗？澳币。15块啊。能不能打个折呢？好像就看起来蛮贵。Still expensive。5折也不行哎。那个外国的客人走了。真的吗？为什么？这个太贵了。他说起码要对折。但是咱们今天来了三桌人都说会，今天不可能改了，今天肯定改不了了，现在明天再改。
今天晚上我们是凉了。凉了吗？你们不是为什么不去拉客、啊？这么多人。月黑风高的，方圆十里我一个人都没有。我不信。嘉欣，我们出去吧。我要跟你们去。你会讲英文吗，宝贝？你会讲英文吗，宝贝？干啥？哎呦！干啥？哎呦！那买单是吗？你好，一共35，一共35是吧？对，哦，还有一个什么你们特制的辣酱是要收费的？哦，那个不用，那是送的，对对对，没有，那是送的。新推出的一个辣椒酱，就是你想要吗？就加5毛钱，就加5毛钱。好，那是送的，对对对，因为觉得您今天特别帅，然后送一下。不用耍了，那个为你们早日完成梦想做一份贡献。谢谢谢谢，谢谢你，谢谢大哥，谢谢大哥，谢谢大哥。这40块钱我拿着沉甸甸的，6742，然后您给40就行了，谢谢你。小鬼，嗯，干哈呢？没客人了，没人来，好冷清啊。哇，我好着急啊！我以为晚上也能进个7-8万，谁知道，难揍，想哭。我们一个中午赚了770块钱，我们干了一个星期准备买房了。我们直接搬喜来登吧。我要吃个红烧牛面，让我冷静一下。走，跟我出去看看去。今天都没有人。啊，怎么办啊？没人啊，真的找不到人啊，真的没有人啊。我觉得全部都备好以后是最安全的。我买了12块牛排，我们晚上加油啊，争取1500啊，啊，好烦，晚上就赚了80块钱，好烦。就不能再进来了，进几个人了吗？人呢？我要睡在寒冷的冷宫中了吗？哎，走吧。你在做什么？火鸡腿，教我。行，那我们今天做一个照烧火鸡腿。怎么照？怎么烧？先把它炒一下，变色，两边都变色。照烧汁用蜂蜜。烫到了吗？他居然烫不烫到无所谓，他居然想碰到了我的 AJ。 你居然踩了我的 AJ bro， 你踩了我的 AJ。 加点冰糖，白糖，我干。好，我听说话。后面给你，然后你来挤一点这个，挤一点点，再挤一点。OK， 我就味道。这是什么？这是芡。芡。就是会让这个变得起泡泡，会让它更浓稠。来一点点葱段，可以出锅了。不听话，跟你说最后一步让我来。哦，我忘了，出锅了。我来拿吧。不要，不要。尝尝咸蛋。照烧火鸡腿肉，还没熟。我那么信任你，我改造一下。
还有五分钟就不能点餐了吗？不是说，嗯，哦对，我跟你说，我们是有原则的人，过了五分钟想点的不要点，过一秒钟就不可以，因为我累了，到点收工。哎你好，哎你好，你好，你一位吗？对，对。那没有。嗯，我看一下你们的电池。电池？对。啊？什么？不是啦，这是工作人员。工作人员啊？工作人员看一下电池有没有电。我还以为来客人了，有种被欺骗的感觉。你得点两个牛排再走。好，两份牛排。对嘞，两份牛排。谁？两份牛排，少废话，坐。谁点的？秀英的，因为他自己说的，说出来话就不能反驳。行，你把锅拿走，我要换着坐了。西锅，我跟你说，他都下单了。没办法，只能坑自己人了，是吗？没办法，只能坑自己人了，是吗？没办法，我跟你说，哥，我牛排可是做了，我跟你说，你不付也得付。我们浪费两份牛排，你让别做了啊？他说免费。哥，你还想吃白日餐？得了，别做了。今天的营业额是850，然后买东西所有花了750，利润100。还是赢了，还是赢了100呢。啥也别说了，咱那个车现在还有油吗？还能跑300多公里，那 OK 了。今天这一晚上空调应该够用了。哦，那肯定够。嗯，咱们我觉得车子上很舒服。对啊，暖气十足，就是可能有点挤，就是可能有点挤。哎，是有客人了吗？几位？你几位？你几位？什么？这一位上座。今天剩的牛排给你特价，半价。半价。我们备菜其实也不能备的太多，也不能备的太少。我们是第一天，白天销量那么好，谁知道晚上会这样啊？所以这个环境还是影响很大的，因为5:20太阳下山嘛。对。那明天出去拉客吗？明天拉客了得。我跟你说，明天必须得赚到2000多。那明天早上的话，那就我和 Jeffrey 还有……不对，你们两个得留一个人。对，留个会说话的。谁不会说话？我会说英文的。我们俩今天都已经为了买个猪肉，不会说。突然忘了配个怎么读了，突然忘了猪英文什么。然后我们两个猪。Yeah, I want the pig. Pig.我们两个人，然后那个，真的，不也就这智商了，没招。那就明天早上10点开始买。我们现在还有一个讨论的问题，就是今天晚上我们得赚到2000多。今天晚上你搬家了。今天我们就不然入住别墅了。那我们住哪？住餐厅。这是谁带的？你拿过来了。不要谁的。啥也别说了，明天我跟你说必须得达到营业额，要不然我真的，我跟你说太冷了。你睡反了，你这是脚的地方。你这是帽子啊，睡反了一样的好吗？不一样，那边脚是暖和的，你是两边开通的。我这个露着胸口。
为啥我都能弄上？我都不弄，我的脚已经到底了，我还是斜着弄。我也到底，你太高了。哎，你在逛美图秀秀的社区啊？对啊。大概中午的时候，两三个人出去拉一下。这边最热闹的地方是那个冲浪者天堂。小鬼，明天我跟你中午过去拉一下。我其实有点想去，但是那你不能去。我们12点之前必须所有人都回来。晚梦想生活上聚美，本节目由小哥哥都在用的聚美 APP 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好看的人都在玩的潮流社区美图秀秀联合赞助播出。今天很累，特别的累，看到我的发型你们就知道我特别的累，但是这个发型其实我很喜欢，因为它很自然，感觉像是风吹过一样，但是它却不为所动。嗨，大家好，我是朱正廷。今天呢，我来跟大家说睡前故事。OK， 我要开始喽。大犀牛对小黄鸭说：“我要问你一道数学题，如果你猜对了，糖就给你吃哦。”然后小黄鸭就说：“好呀，好呀，好呀。”然后这时候大犀牛又说：“你有5块糖，吃了2块，小猪又吃了你2块，然后还给了你1块。我有5块，再给你2块。这时候，你有多少块糖呀，小黄鸭？”“我想想，是4块。”大犀牛说：“不，我的糖都是你的。你有7块糖。”珍珠糖们，刚才讲的睡前故事你们喜欢吗？跟我一起上美图秀秀，参加奇妙童年 STAR 活动吧，祝你们好梦哦。感谢微博、微博综艺、微博网络综艺、新浪娱乐、新浪新闻客户端、凤凰新闻客户端、网易新闻客户端、百度 APP、 一点资讯、趣头条、 Zucker、 巴沙印、前程无忧、应届生、亲家的大力支持。上新浪微博参与奇妙的时光微博任务，赢取节目明星周边好礼。本节目高品质主题曲将在 QQ 音乐、酷狗音乐、酷我音乐独家上线。智能电视大屏看奇妙的时光就用奇异果 TV。青春首映礼，邀请你出席每一个朝夕。想也要下车窗，不管前路多漫长，我们 forever young。 如果还没有风够 baby let's go 去找一个济州，让热情永远不会停休。 Hey baby， 我们去收集。 Hey baby， 1万个光怪陆离。 Hey baby， 现在就提笔，用最美比喻这一道回忆。
爱奇艺悦享品质。